囚犯在飞机上一顿干呕，旁边的狱友见状很恶心，可这人竟从牙缝里拽出细线，一阵拉扯后，居然从胃里拽出来一个包装袋，打开包装袋，里头是一小管汽油和一根火柴。与此同时，另一个死囚从手掌的老茧中缓缓抽出一根大头针，插进锁眼，轻松打开手铐，确认过眼神，瘦猴把汽油挤在了旁边囚犯的裤裆上，接着划着火柴扔了过去，熊熊烈火顿时在裤裆燃起。狱警赶紧用灭火器灭火，女警打电话呼叫支援，瘦猴趁机顺手他身上的钥匙，转头释放了2名死囚。老黑仿佛就像一个人肉推土机。由于是转移犯人的客机，狱警们都没带枪，只有机长有一把枪，他让副机长拿枪出去看看，结果刚出驾驶舱就被老白拦截，副机长哪里是他的对手。随后威胁机长向基地汇报一切正常，老白拿到飞机上唯一的一把枪，自然而然的就控制了整架飞机。Welcome to Con Air。按照计划，老白会把飞机停在中转机场，在那里交换一批囚犯。此时，变态男准备欺负这个女警，一名男子突然摸到身后，把变态男扔到了一边。老白夸那人干得不错，原来他叫凯奇，是一名退伍军人，8年前因为误杀流氓被判刑，今天是他被假释的日子，为了快点给女儿过生日，于是才搭监狱的顺风机回家。没想到其他犯人竟劫持了飞机，企图越狱，现在很难独善其身不说，更难受的是同居8年的狱友有糖尿病，每天必须得注射胰岛素，可在刚才暴乱的时候，针管被踩碎，胰岛素又不能口服，所以2小时内必须得找到针筒注射。瘦猴挨个把囚犯的手铐脚镣解开，卧底在囚犯里的缉毒警趁机挟持了他，然后命令他们双手抱头。老白立马拎起女警跟他对峙，凯奇不想再有人死掉，劝缉毒警放下枪。这时一名犯人想背后偷袭，老白一枪打出，缉毒警胸腔炸裂阵亡。与此同时，狱警正在进行移监后的检查，发现老白住的监狱有个墙洞，里面竟然有飞机的平面图。探长叮嘱他们不要乱动，随即起身准备向上级汇报，但一个狱警没有听话，打开了装有炸弹的盒子。另一边，飞机已经到达中转机场，老白和其他囚犯假冒狱警，将真正的狱警封住嘴巴，戴上头套伪装成囚犯送走，同时迎接10名新囚犯，其中这个小辫子最为重要。老白跟他爹达成交易，把小辫子送到约定地点后，他就能拿到一大笔钱，从此逍遥快活。长毛一上飞机就直奔驾驶舱，熟练的取下飞机上的追踪器。瘦猴拿着追踪器悄悄来到机库，将其藏入了一架观光机里。就这样，囚犯们彻底掌控了飞机，但谁也没想到，警方又多加了一名罪犯，他的名字让这些重刑犯忌惮7分。是一个绰号叫乔州屠夫的杀人狂魔。狱警把杀人狂魔的面罩取掉，乔州屠夫一眼就看出狱警是假扮的。原来囚犯们劫持了运送犯人的客机，试图越狱。随着押运车一辆辆开走，飞机刚起飞，押送囚犯的警卫就发现了不对劲儿，他马上联系了总部，总部追踪到飞机的定位器，立马派出3架武装直升机去追击，但他们不知道自己追的是一架观光机。与此同时，长毛发现一个故障，飞机的机轮处有异物，现在飞机不仅飞不快，到达目的地也无法降落。老白让老黑下去维修，老黑又叫上了凯奇，两人到下面发现是瘦猴的尸体卡住了机轮。原来瘦猴在转移定位器的时候和一个女人聊天，耽误了时间，他拼了命的追赶飞机，结果被卷进了轮子里。此时的飞机正在市区上空，凯奇心生一计，趁老黑不注意，抽手笔在他衣服上写下了飞机的目的地，之后把尸体推下了飞机。警察发现尸体上的信息后，立刻联系了探长。探长收到消息后，立马通知武装直升机掉头，自己则是驱车前往尸体上所写的地址。另一边，卷毛在行李舱里发现了凯奇的假释证明，还掐住凯奇要送给女儿的玩偶。凯奇怒了。The bunny back in the box。卷毛冲过去就要干掉他。凯奇曾经当过兵，又在监狱里经常锻炼，轻松就扭断了卷毛的胳膊，紧接着就是一脚。与此同时，探长抵达机场，发现工作人员已经遇害。这时，身后突然传来轰鸣声，刚转过身，飞机从他头顶飞过。长毛准备降落时，跑道上突然出现一架私人飞机，幸好长毛技术过硬，躲避成功后尝试降落，结果由于速度太快，径直冲出了跑道。老白领着众人下了飞机，发现这里根本就没人接应。小辫子说他爹马上就到，老白很愤怒，于是决定改变计划，让囚犯们拖出沙坑里的飞机。凯奇准备抱着狱友离开，可狱友急需注射胰岛素，根本就没有力气折腾下去。为了救人，凯奇溜进仓库寻找针筒。这时有人竟然把他偷袭了，是小辫子他爹的手下，接应的飞机也在这里。原来他爹只想接回儿子，压根就没打算兑现跟老白的约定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探长持枪出现，凯奇反应迅速，3两下就把他们全部干趴。随后
后拿枪指向探长，吓得探长急忙说出了自己的身份，之后告诉他援兵马上就到。援兵到不到对凯奇不重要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去找针筒救狱友。殊不知飞机上还有一个人。就在这时，站在高处望风的犯人发现了警察，10分钟左右他们就会到达这里。时间不够用了，他们把绳子套在机翼上，然后发动拖拉机。犯人使出吃奶的劲用力拉，飞机终于动了。趁大家不注意，小辫子偷偷跑到仓库，成功坐上了他爹准备的那架飞机。探长绝不能让小辫子逃走，可又不能站着徒手拦飞机。好在不远处有辆起重机，男人跳上起重机，拉下手杆，摆臂朝起飞的飞机砸去。飞机一头扎进了加油站，汽油洒得到处都是。囚犯老白很是生气，自己帮他越狱，没想到竟然被耍了，于是一把火烧死了小辫子。警察的车队即将赶到，囚犯们无路可退，他们从货舱里找到了枪支弹药，之后围在一起研究作战计划，接着把煤气罐摆在警察进入机场的必经之路，然后躲在隐蔽处进行伏击。警车经过，囚犯们开火。警察被打得措手不及，关键时刻，探长开了一辆推土机强势开道，让警察们躲在车后展开反击。与此同时，凯奇终于找到了针筒，他开着燃烧的警车回到飞机旁，为了防止老白他们逃跑，特意把飞机绑在了石柱上，外面炮火连天。飞机上的囚犯想要欺负女警，凯奇一炮打在脸上，然后用手铐将其吊了起来，之后为狱友注射胰岛素。就在此时，武装直升机终于赶到，囚犯们一看大事不妙，赶紧撤回到飞机里。老白发现飞机被绑在石柱上，于是和老黑开始射击石柱，石柱被硬生生打烂，飞机终于起飞。老黑发现了女儿写给凯奇的信，立刻拿给了老白。老白看完信瞅了一眼凯奇，怪不得警察会一直追击，怪不得飞机会绑在石柱上，原来都是他干的。于是拉出被关押的女警威胁凯奇站出来，狱友为了保护凯奇站了起来。看着倒下的狱友，听着老白大声念女儿写给他的信，还要枪毙打算送给女儿的兔宝宝，凯奇的怒气值拉满，2拳解决掉拦路的黄毛，然后顶着子弹又解决一个。杀到驾驶舱，他用无线电告诉探长自己已经控制了飞机，但飞机快没油了，只能在拉斯维加斯迫降。由于巨大的惯性，飞机在大马路上横冲直撞，道路两旁的建筑被摧毁，最终撞进一家赌场才彻底停住。警察将飞机重重包围，逮捕了走出来的犯人。凯奇的狱友也被送上了救护车。老白趁乱开着消防车想要逃之夭夭，凯奇和探长急忙骑着摩托车前去追击。老黑站在车顶向2人开枪，凯奇把油门拧到底，靠近消防车的时候，一把抓住了伸缩臂，脚下的摩托瞬间穿了出去，老黑被撞死。老白拿着铁钩攻击悬空的凯奇，凯奇抓住铁钩用力掰断，然后刺穿了老白的小腿，紧接着爬上消防车就是一顿打。老白被打得无力雄起，凯奇把他靠在云梯上，接着启动电机让他不断升高。与此同时，探长爬上消防车后，用斧头劈开车顶，然后把水管塞进去注水，驾驶室很快被水灌满。长毛喝得很饱，一头栽下了车。老白就没有那么幸运了，被狠狠地撞向了长廊，之后又被高压电线电击，然后重重地摔在传输带上，随着传送带慢慢摔在碎石机下。越狱的囚犯死的死，抓的抓，唯独只有3人狂魔逃之夭夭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榴莲，喜欢的朋友点赞。